老吳的美股直播頻道，今天是2026年5月1號，5月份的第一個交易日。歡迎進入直播間的朋友，我們今天的直播就從現在美東時間11點半開始啦。請進入直播間的朋友，確認一下聲音和圖像是否都沒有問題。你好，親朋友，你好，歡迎進入直播間，請幫忙確認聲音和圖像是否都沒有問題，這樣我們就可以開始直播了。好的，感謝回復啊，麗麗你好，感謝。好的，親朋友你好，感謝回復。我們看一下现在這個圖形，先看一下標普。那麼今天又是一個跳空，又是一個小的跳空上漲。我們看一下它的結構，對吧？我們雖然說，這個我之前說過，周線上這個結構已經很飽滿了。這個周線上，我們把這個先看一眼周線。周線上的起漲點在3491，對吧？這是大 A 中樞、大 B 中樞，然後還給了一個3買。這個回撤的這個中東戰爭回調，造成了這個周線的最後一個中樞出現了一個3買，現在又出現了新高，而且這還成了一筆了。月線上，周線上這也成一筆了。我们把這個也畫出來。雖然說這個結構是飽滿的，就整個這波結構是飽滿的，就2個中樞，還有3買，還有 C 段，那麼不是說它馬上就結束，對吧？飽滿代表着這個結構可以結束，但是呢，最後這一筆現在還不能夠判斷說它已經結束了，我們需要看它的小周期。那麼它的小周期就是日線，就是6316這一筆，只有這一筆結束了，整個的這波上漲才可能結束，對吧？你先連這一筆都沒有辦法判斷它結束，那麼想要結束的話，得有頂紋型吧？現在又沒有頂紋型，之前是出現過頂紋型，又被打掉了。那麼這一段的內部我們看一下，這個日線上是一筆在1小時從6316 A 中樞 B 中樞也是一個趨勢上，現在是開始嘗試走離開，針對第2個中樞嘗試離開，對吧？那麼針對這個第2個大 B 中樞，它要出現什麼情況下才能夠說它不再繼續中樞震盪呢？這個大家應該都非常熟悉了，就是說需要出現3買，或者說出現3賣。只有出現3買或3賣，你才能說我不繼續中樞震盪了，我要麼是生長往上生長，要麼是往下生長，我不在這個區間做震盪。所以說現在3買和3賣都沒有出現。那麼在出現3買和3賣之前，這一筆就最後這一筆也要結束。那我們再往下降低一個周期，看一下它的5分鐘上。所以這就是利用区間套，你层层降低周期，你能夠把周期降的甚至降到1分鐘上。降低周期的目的是從小周期來觀察它的生長過程，但是因為這個周期非常小，5分鐘，你只能用它來做日內做非常短的這個操作。那麼在5分鐘上，它現在是一個進入段，然後做了一個中樞，現在只有 A 中樞，針對這個中樞，也出現3買了。今天在5分鐘上也出現一個小3買，那麼就看它出現3買之後的一個演变，要麼是再次打一個高點，然後出現一個盤整背馳，然後回來再做大 B 中樞，這是一種情況。或者說我不出現高點，我在這裡直接做大 B 中樞也可以，對吧？可以再打一個高點，出現一個結束這一波的5分鐘的上漲。或者說我直接走反向，可不可以啊？可以啊。那這樣的話就從這裡斷開了。那麼左側就是1小時那個一筆上，然後這裡是出現1小時一筆下。這個1小時一筆下，如果說結束的話，還要觀察什麼？還要觀察1小時上能不能回到中樞裡面來。回不來的話，還是3買，還可以打高點。所以說整個的這個節奏你會發現，你要把多個周期聯動起來，把多個周期立體的觀察。日線上是什麼結構，然後1小時是什麼結構，然後5分鐘上是什麼結構。你這樣的話就能夠降低到最後一個，就5分鐘上都沒結束。你說這個整個結構怎麼能結束呢？對不對？好的，這就是針對指數，我們簡單說一下。先來分析一下大家的提問。先看一下，前面又問了一個
LEU，一个跟能源相關的應該是對吧 ？Centrus Energy， 這個我們之前應該是簡單的看過，這裡有一個標記，應該是簡單的看過。我們簡單的看一下它的這個大週期，因為它也是剛從下面起來，剛剛從下面起來。我們簡單的這個看一下它的基本面。那麼最近這波能源呢，我不知道它是核能啊還是新能源，因為最近這個因為數據中心的原因，核能股還有一些像最近比較火爆的那個 Bloom Energy， 上周一就是這周一直播的時候，金朋友你好像也問了那個 BE Bloom Energy， 然後它財報之後也是一波大漲，我不知道你有沒有吃到那一波，也是非常好的一個標的。那麼現在這個 LEU 的話，它是主要供應濃縮鈾及核燃料，它是一個核能股。然後呢，這個公司目前是美國目前唯一獲得許可且擁有國產離心機技術生產的公司，且有不可替代的安全性優勢。那麼呢，它是美國核燃料供應鏈的國家級獨苗。它的一些競爭對手的話都是國外的，像法國了，還有一些俄羅斯的一些是它競爭對手。它的問題現在就是產能爬坡遲緩，地緣政治風險。雖然獲得了大量的政府補貼，但離心機擴產極其昂貴，且週期非常長。而且呢，2026年針對俄羅斯鈾進口禁令的豁免條款變動，可能對其短期利潤產生劇烈的衝擊。所以，這就是它現在目前一個狀況。我們來看一下它的這個結構。那麼從這個大週期上，現在它底下一直都沒起來的原因，大家應該都知道，對吧？就是最近這個核能源起來的原因，核概念股啊，跟核能相關的，就是因為數據中心。那麼它在月線上這裡做了一個大中樞，我們下面都不管它，就直接從底下看，這裡做了一個中樞上來的。你看它的結構非常的規整，做了一個中樞，然後這裡還有過一次類似三買，但是不是三買，然後上去之後又下來。那麼月線上就是這麼個結構，下面有一個大中樞在這裡，然後這裡是有過一次回撤，是一個潛在的一個三買要出現了，165，這個是165.67，對吧？而且月線上也出現底分型了。月線出現底分型，回落也夠一筆了。然後我們現在測一下它當時的回落的這個有多少，是跌破了0.618，但是呢沒有在這個維持在下面，又拉回來了，這是一個比較好的一個情況。現在就是這個潛在的月線大三買是有可能，就是你是以165.28之後它出現了月線的三買底分型這個位置作為你進場的依據，只要165.28不被跌破，那麼這個三買形成之後，它就要給你一筆出來，或者再打一個高點，這就是你要計劃的。我要計劃做的就是日線的一筆反彈，或者sorry 不是日線的，月線的一筆反彈。我要做就做月線一筆反彈，或者月線的一個微轉。我原來是我要計劃的，至於它漲多少我不知道，因為那就是預測了，你是預測不了的。但是呢，165.28是不能夠被跌破的。如果說跌破的話，那就是前面下跌的延續，對吧？那你就要出來，或者說，如果說你覺得它的基本面沒有變化，這個跌破它只是技術上的調整的話，你就可以分批進。這就是禪師為什麼不做止損。他的文章裡面很少提及止損的原因，就是它的基本面和它的比價關係，只要在比如說中長週期之內不改變的情況下，我是不止損的，曉得吧？所以說你一定要那個定好你是做一個中長期的一個持股操作，還只是做一個短線的一個那個技術上的一個操作，這個你一定要有一個每個人都有一個清晰的認識，你才能夠拿得住，你才能夠拿得住，對吧？你如果說只做一個5分鐘的這個交易，你拿不住啊，對不對？所以說一定要定義好，或者說有一個清晰的認識。那麼現在出現了底分型，我們再看一下它的內部結構，看一下有沒有可能這個底分型出現成為一筆，就是月線上能不能夠反彈出一筆來，我們需要看一下它的內部結構。這就是雙觸發嘛。什麼是雙觸發？我們一直講雙觸發，
首先要有底分型觸發，你来觀察。第二個觸發是看這個下跌這段的內部結構有沒有3指，有沒有5指，有沒有帶中樞的，有沒有帶2個中樞的。這個的目的是看它這個回調的飽滿度，越飽滿說明它回撤的調整越飽滿，那麼你進入的這個位置轉折性的可能性更高。所以說雙觸發的目的是保證我们的進場離這個轉折點非常接近。不能說100%就是這個轉折的這個點，但是非常接近這個轉折的位置。那麼我們需要降低周期了。那在周線上，這是一個1、2、3，周線上打了一個3指，看到沒有？我把其他的去掉，周線上給你打了一個3指。然後這個反彈這一筆的話，現在還是不夠一筆。現在周線上打了一個3指之後，出來反彈一筆了。然後我們現在觀察什麼呢？一樣的，跟剛才我們分析這個月線一樣，這個現在是周線的這個底分型出現了，然後它只要不跌破這個165.28，都必須要給你一筆。至於這一筆是微轉還是只反彈一個很淺的一筆，你沒辦法預測，但是它的空間是有的。那麼在當時當下這個位置，我這個講的比較細。那麼希望就是很多時候我不是在這裡給大家做喊單呢，還是怎樣給你告訴你該漲該跌，而是告訴你這個方法。你只要學會了這個方法，任何的股票你自己都能分析去，對吧？方法你學会了，缠論就是这套方法你学会了，任何股票都是一樣的。那麼這個現在它的空間是有的，对吧？從那個165.28，即使是反彈非常淺，在當時當下這個位置，那麼是到220的話，也給你32%的空間呢。曉得吧？所以這空間是有的，即使是非常淺的反彈。那麼它現在已經突破了220.2了，那還沒結束，所以說我們需要降低周期，看一下日線上。那麼從165.28，它日線是什麼結構呢？一個1、2、3，或者說是一個1和2，1和2，3還沒出來。也就是說，日線上是一筆上一筆下，但這個3的話，現在一樣，分析方法又是一樣的。這個3也出現底分型了，就是這個不是3的，這個回撤也出現底分型了。那麼這個回撤出現底分型，它這裡只要以這個價格把它標出來，只要189.5不被跌破，那就要給你一筆，甚至是直接上去。3不被持，1、2、3不被持，那就會出現4和5，甚至再回來做中樞，那就是後續的了。對吧？方法你發現一模一樣，都是這樣的一環套一環的。那麼現在這個不是說，因為它周線上並沒有出現一筆，它還不能夠100%保證說我這裡一定要是一個1、2、3上去。可不可以說我前面這個中樞沒結束呢？這裡也有個中樞的呀，我把這個中樞也畫出來，這個中樞可以沒結束。也就是說，前面這個下跌從這個340这个下跌可以沒結束，可以在這裡震，直接再砸下去，說明這個下跌沒結束也是可以的，曉得吧？所以說，那麼關鍵在哪裡？關鍵就在這筆反彈它的力度。如果說只能給你一個等比例的反彈，那麼就可能是，也就是說，它如果說再次突破這個230.49的話，只要突破230.49，意味着周線上這一筆反彈就夠了。那麼周線上這筆反彈夠，如果說弱的話，那就相當於一個大周期的一筆下上下是這樣走。如果說這個3不被持，比如說起碼到等比例，然後到了254等比例，然後再回踩一次，可以來個1、2、3、4、5，甚至是不被持到1.618，然後回撤，那就是5，那就相當於這裡要斷開，然後開始走所有的這些。165.28，所有的這些都是周線上的一筆，也是月線上的一筆。我希望我把這個3個結構區間套的方法套用到這裡面來，月線、周線、日線怎麼交易、怎麼做、怎麼倉位，最重要的是倉位。你月線上要這個出現這個底分型的進倉位，周線了出現了要進倉位，日線了出現進倉位，但是不同啊，不同的周期越大，你可以進的倉位越重；周期越小，進的倉位越小越低。千萬不要配錯了，很多人是倉位越低越小，重那個越重，你進的倉位越重，那你就完了。
好的，针对這個 LEU 我們講的非常詳細了，我希望大家能夠接收到我要傳達的這個方法。然後我們再來看58499朋友問了一個 FSLR， 也是一個能源相關的，應該是 First Solar 是吧？是這個太陽能相關的。最近这个能源受到这个 Bloom Energy 的刺激，還是說是其他刺激，都有一些漲勢是嗎？我們來看一下他問的這個，那麼也是下面現在看周期是月線做了一個大中樞，這裡做了第二個，但是呢我們看一下這兩個中樞的應該是這下面是9段升級了，我們把這個大概齊的給它畫出來，這個中樞的震盪的這個筆數更多，那麼這個的話少一些，我們大概齊的畫一下，這是1、2、3、4、5、6、7、8、9，剛好是一個9段升級，看到沒有？下面一個大中樞是9段升級，然後這兩次回拉還是3買，這個還是這個小中樞是下面這個中樞的3買，然後現在開始其實就是圍繞它自己的這個中樞在震，對吧？你所能做的就是圍繞這個中樞震盪，高了中樞上方力度弱了減一減，中樞下方就是震的，如果說震到這個下面來的話，力度弱的話，怎麼判斷力度弱呢？就是要區間套了，折騰來折騰去，就是這些方法。那麼現在它這筆回落還不夠一筆，這一筆回落只有4根 K 線或4周，它就開始出現反彈了，有可能是前面這個上漲沒結束，所以說又是一個中陰狀態。又是處在一個中陰狀態，所謂中陰狀態就是我前面這一筆有可能沒結束，我們這月線上這一筆上漲有可能沒結束，對吧？那麼它想要結束的話就要選方向，要麼是往上漲突破285.99，要麼往下跌破182.99，它才有方向，要麼就是上漲延續，要麼就是下跌延續，就是這麼點事兒，對吧？那我們需要降低周期，看一下小周期上有沒有什麼結構。那麼我們把這一段給它斷開，從116.56這裡，我只觀察116.56右側這些。那麼在周線上，這裡有過一次大的回檔，然後就直接上去了。然後這個的回檔的話，也是不是很明顯的，就是包含關係處理的話，這段是不夠一筆的，但是可以當成一筆用，就是它起碼滿足周期了。然後這是出現這麼個結構，日線上可以是有這麼一個，現在是周線，周線上可以有這麼個結構，也就是說，它現在周線上這段啊，它可能彈一下，我大概個人傾向是這樣。但是這裡這個彈一下，然後比如說這裡做一個小中樞，然後繼續下。我個人傾向是月線上這個沒跌完，你可以把月線的這個中軌給它加上。它也是踩到了中軌。它如果說再次跌破182.99，那就是一個非常好的一個介入的位置。比如說踩到中軌的位置，再次跌破182.99是一個非常好的介入的位置，看它能不能夠上去。從中軌到上軌的空間在30%左右。然後從中軌到下軌30%，一個60%的一個大區間，發現沒有？這個空間是有的。所以說我個人傾向的話，它這裡這一筆如果說沒有力度的話，你如果說有的話要先賣一賣，因為它這裡是可以做一個反向中樞，然後繼續跌，對吧？那麼就現在要觀察一下最後這一筆它的內部，因為現在周線上也夠一筆了。我們需要看一下日線上是不是有個什麼3段啊、5段啊啥的，對吧？那麼現在它日線上就出現了這個3段，日線上出了3段，我們來看一下這3段的第3段能不能夠結束，或者說它的這個可以是一個等比例啊，或者說一個不背馳啊，或者已經背馳了呀，我們要觀察一下空間，對吧？剛好是等比例，看到沒有？213.14剛好是等比例，也就是說這個3的空間，第3筆的空間跟前面1筆的空間一樣的、一致的。為什麼我們要觀察是否是等比例呢？這是用來觀察那個是否背馳的，因為前面漲了這麼多，然後出現了一個大概10%左右的一個回撤，那麼到了同樣的空間的位置，因為一些機構啊，他們用機器人交易的話，就喜歡用這種等比例啊，什麼1.618呀、0.618這些黃金分割的這些位置來做交易。
但是不是說到了這個位置就結束，你要看的。这个内部如果说非常强，内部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浪形的这种模式，说明它的力度大、力度强，那就可以再往上冲一冲，不被吃往上走，对吧？所以说现在是看着这段，尤其是最近2天力度是还是可以的。今天是涨了4%多，周四的话是涨了将近6%，所以说这段的力度是强的，也就是说它的内部1小时的内部，这个1小时的结構是强的。那么我们需要降低周期看一下1小时，那么1小时这里做了一个123，这里做了一个中枢，1小时这里做了一个小中枢，說明1小時的這個結構的小 B 段不被吃，發現沒有？這個你一旦熟練了之後，你打眼一瞅你就知道怎麼回事。你熟練了之後，你就會發現特別的簡單。那麼這個是1小時的進入段，做了一個中樞，啪上去了 ，B 不被吃，小 B 段離開不被吃。那麼它就可以沒結束，雖然說現在這個位置是一個等比例的位置，在日線上，那麼但是1小時讓我的能量大、能量強，它就可以在這裡再做一個 B 中樞，再結束這段整個上漲，對吧？所以說現在其實就是在走小 B 段，我建議你可以多拿一拿，因為它這個小 B 段不知道什麼時候結束，你要想做得更細的話，那就需要降低周期，找一找它的內部結構，然後那就太細了、太小了，我們就畢竟這個票可能。大家參與度不高，那就看你自己就簡單的，如果說對這個行業、對這個公司了解比較多的話，可以這個具體的自己再分析一下。但整體來講的話，1小時這裡是沒結束。好的，這是針對這個 FSLR。我們再往下看，這個 Lily 問了一個GDXU。今天大家問的啊，平時我們都沒分析過。是一個黃金的挖礦公司的3倍 ETF 或 ETN， 是吧？打算建倉。黃金的話，這個我們之前是講過那個黃金的這個就是另外那個沒有槓桿那個票，它現在是處於一個偏弱的一個，就是照比其他的那個什麼 AI 相關的這些。那個公司的話，黃金呢、白銀呢，現在是偏弱。畢竟這個這個中東戰爭現在好像沒有越演越惡劣的，就是沒有惡化的情況出現，對吧？現在這個尤其股票那邊，現在大家都有點不管這個中東戰爭什麼地緣政治了，已經瘋狂的漲，尤其是跟 AI 相關的，大家會發現。但是說你要想這個建倉這個的話，我建議你不要買3倍的呀。你為啥買槓桿呢？你如果想建倉，是想短炒嗎？還是想怎樣？你要是想長期拿的話，你最好是買跟那個黃金也好，跟挖礦的，跟這個挖礦這些公司的不帶槓桿的這個 ETF 或1天，那樣的話你才能夠拿得住，長期拿。所以說，但是如果說帶3倍的，因為它的帶3倍槓桿的這種損耗是比較大的，想長拿的話，怎麼說呢？我個人是不建議，但是如果說短炒的話，它也不是什麼好標的。但是我們簡單分析一下，這個其實我們當時在分析這個黃金的那個分析過，我們簡單就從這個最高點這裡分析，看它這個540這裡的話，日線上它這裡是做了一個中樞，對吧？這裡是2個高低點是碰到了276，因為當時我們在周末做周末漫談的時候，有位會員朋友問了，當時他問的時候就在這個位置問的，我們當時就說了，那個黃金那個的話，它是一個12345，12344是一個4，它沒碰到，但是這個3倍槓桿的話，它就碰到了，那麼它碰到之後，這裡就有一個中樞了，對吧？有了一個中樞，那麼走了中樞之後。它現在又回撤了，現在是一個潛在的一個2買，就是說這前面如果說算1買的話，這裡可以給你彈一下，甚至直接拉回去也可以。但是你要確認這段要結束啊，對吧？所以說這段現在沒有辦法說它結束，就是這個從276下來這段。那麼它這個裡雖然說你看它 MACD 這個什麼柱子的面積啊、快門線啊都變弱並不代表轉向，只能說它跌得緩了。要曉得它 MACD 給到的意義。那麼在那個1小時上的話，這裡是有過一次反彈，然後一個12345，看到沒有？一個12345，
打了個5折下來，然後這裡也是沒有明顯的這個跡象，所以說這個票不好做。你如果說我建議這種跟黃金相關的黄金白银的，你去它的每天的震盪，雖然說它是個3倍的，你看它今天是跌了3%，平時的話哦，這是跌了8%、7%哦，它帶3倍之後，帶了槓桿之後，它的日內振幅還是比較大的。但是呢，这個黃金白銀它除了跟地緣政治相關以外，還跟美元的走勢相關。美元走強了的話，它也要跌；美元走弱的話，它才能漲一點。所以，而且它還跟地緣政治相關，它的因素就比較多一點，它是不太好弄的。我的建議其實是，要麼就你就定投它，要麼是做日內的話，我是不建議碰這些，不好弄，不好操作。因為之所以不好弄的原因，是因為它的方向不好確定。你為什麼做一些簡單的，比如說你就去買 AI 相關的那些，你即使做這個3倍的這個，很多人喜歡玩這個3倍的，跟那個半導體相關，因為它方向好定，它就是大方向就是往上走的。你每次回落買回落就好了，即使小周期的話，你也是每次買回落基本上都不會套在裡面，不會虧。但是現在的黄金就是你不好判斷方向，這就是造成它的一個難點，對吧？你相當於這買了之後賭兩邊，那這就難了。所以說我們要做大概率的事兒。好的，針對這個的話，我們就只能簡單說這麼多了。那麼還有幾分鐘時間，大家可以繼續提問，大家可以繼續問一下你們關心的。畢竟這個我們每次直播時間比較短，所以盡量把這個時間都利用上。可以再分析一個。你看現在這個標普，我們剛才講的時候已經說了，這裡是5分鐘上的 A， 現在給了一個300之後，現在有可能要做 B 了，因為這個頂紋已經砸的比較狠，現在要這裡做一個 B 中樞之後，再看它的這個結構是不是要往上選，還是說是1、2、3走一個回落也可以。但是现在这个美股呢，因为涨得比較猛，大家唯一要注意的就是不要追漲，千萬不要追漲。你如果說非常想做的話，你就降低周期，把周期降低，用小周期去做，5分鐘你就可以做，或者說做1分鐘的，如果說有能力做日內的話，1分鐘也可以。比如說這段1分鐘也可以，但是不要追漲，就是說想進的話，你就找不同的周期，小周期就可以。對吧？這種小周期，我這個下來了，你可以看一下。這現在看的是1分鐘，你看它內部結構差不多了，我買一個反彈，然後趕緊出來，然後再去做這個，就不要去做空，只做單邊的做多，每次回落去做多，這樣的空間雖然說不大。你看它這個反彈是彈了0.16%，後面這個反彈是彈了0.3%，但是你如果說加上槓桿或者加上一些其他的，你用期權去做它的話，那這個空間也是有的。對吧？所以說不要追漲，但是就利用小周期去做就好了，而不是說啊，我這個漲的受不了了，我非要追在這個位置，你追完之後啪跌下來了，然後你受不了了，擱在這個位置，對吧？你擱在這個位置，然後追在這個位置，很容易這樣。所以利用各個小周期來這個去這個交易。好了，我們再看秦夢又問了一個 MKSI， 這個。我們看一下它的圖形，哦，非常好的一個，也是非常牛的一個，看它圖形你就知道這個公司很牛啊。我們看一下它的基本面。那麼這個 MKSI 的話是，作為半導體與先進製造的精密基石，那麼它主要是提供集成過程解決方案。它的核心產品包括真空控制系統、精密的激光器、電源及運動控制組件。這個公司它是半導體設備產業鏈的關鍵供應商，它是這個應用材料，就是那公司 AMAT 等巨頭的核心夥伴。然後呢，但是它的問題就是它現在的財務槓桿比較大。
他們公司的財務槓桿比較大，然後這個，而且他最近收購了一個公司叫 Autotech， 然後這個收購公司可能花了不少錢，所以这有債務，所以這是他現在目前的這個狀況。那麼看一下基本面，現在我們看一下這個周線上應該有一個大結構，也是它其實很多公司你會發現下面沒人問津的時候，在這裡做了一個大的底部，這個肯定也是超過9段的一個月線上肯定是超过9段了，然後在這裡做了一個稍微小點中樞，而且是一個出現了一個3買的，就這裡這個回檔的話是一個下面那個中樞的這個3買，這個一次回檔。然後上去2次回檔，這個位置是個3買，就下面這個中樞3買，然後之後它就開始自己震，然後震，然後現在開始這個出現離開，對吧？那我們需要關注的就是最後這一段離開，看一下它的內部，周線上還是一筆，哎不對，下面是有了一筆了，周線上這裡是有了一個123，這個雖然說你看着回檔比較大，但是不夠。所以說周線上只做了一個123的回檔，那麼123回檔我們就要看這個3的內部了，這個是 88.49 到最高點294，看一下它的內部。那麼我們主要關注的就是 88.49 右側的，它這個日線上就是要相對的複雜一點了，這就是 88.49 右側的話。這裡是出現過回檔，這裡有一個小中樞，這裡也有一個小中樞，發現沒？我們看一下它下面那個夠不夠中樞，就是它的構成中樞的時候，有可能勉強夠吧。就是為什麼說勉強夠呢？因為它有包含關係，下面這個是有一個小中樞的，然後這裡也是有一個中樞。然後這裡還有一個中樞，但是呢，它出現了擴張了，這裡有一個中樞，然後這上面又出現了一個新的中樞，但是呢，它是因為出现了一個擴張中樞之後，它級別是不同的，這個級別是不同的。我們把這個擴張之後的這個中樞給它圈起來，這個顏色我給它變一下，然後把這個內部給它，這樣的話我們就知道這個它的這個。它這個帶上顏色，带上 background， 這個的中樞大，這個級別大，意味着前面這個小中樞變成了進入段，後面這個是3買，就這個2次回檔還是下面這個中樞的3買，就是這麼個結構，對吧？你一旦把中樞找出來之後就好分析了。那麼針對第二個中樞，我們看，針對這個小 B 段裡面，這其實就是 B 中 A， 就是小 B 中的大 A， 這就是小 B 中的大 A， 也就是說小 B 段可能沒結束呢。模型的話是這樣，這是一個。大 A 中樞、小 B 中樞、大 B 中樞 C， 对吧？模型是這個是大 B， 然後這個紅的這是小 B， 現在它就在小 B 段，這就是小 B 段。小 B 段內部的這個最後這個小中樞是小 B 段內部的大 A 中樞，曉得吧？就這麼個結構。那麼現在的話，針對這個中樞，我們看它有沒有結束嘛，對吧？那麼它在這裡做了一個震盪，然後這也是勉強夠一筆，所以說這裡還出現了一個，但是現在這個3買還沒出現。從這個起漲點，從208這個起漲點的話，3買還沒出現，這是一筆上，它的回落還不夠一筆，对吧？可以是208上漲沒結束，所以但是呢，有一點偏弱了，就整個的這波上漲現在有點偏弱，但是它馬上要出財報了，5月6號下周要出財報，下周3盤後要出財報。所以，如果說這個財報不能夠很強的話，有可能要被拉回來，就拉回到下面這個中樞裡來。拉回到下面中樞裡面來的話，看它是不是要在這裡繼續震。你也可以把這個中樞的中軌給它加上，是不是要震到？是要回到中樞上沿，還是要回到中軌，甚至是砸穿這個中樞？就看這個財報了。但是在財報之前的話，應該能再往上竄一竄。甚至是再次突破這個歷史最高點，這個294，但是這個千萬不要追啊，因為它這段走的開始弱了，就是最後這一筆現在弱。那麼如果說它再次突破294.05的話，它可以是小結構裡面的123有背馳，然後就可能要回調了，對吧？首先針對這個的話不要追了，因為它偏弱，現在是整體
那就可能就是等財報呢，財報之後再看。如果說財報之後能拉回來，那肯定要買回來，因為它是在這裡做震盪，可以繼續上，對吧？好的，最後再看一個，因為我們今天時間還可以看一下這個比特幣。那個麗麗問了一個比特幣，我們分析完比特幣就結束了，因為比特幣也出現了一個比較有意思的位置，比較關鍵的位置，我們也要說一下。比特幣主要就是看這個日線上這段，我們看一下比特幣的結構。比特幣的話，從這個6萬之後，6萬以後的話，是出現了一個日線的一個中枢。這個79523我們之前是測出來過的。你如果說看我之前的視頻的話，我們是測出來過這個位置。怎麼測的呢？很簡單，就是進入段跟離開段，進入段離開段，看到沒有？我們當時測出來過這個位置79037，79000這個位置，我們當時就沒出來這段的時候我們就測過。所以說它到了等比例的位置，對吧？停頓了，出現回撤了。那這個回檔的話剛好沒回來，我們把其他的稍微清一下。它回檔之後出現了到74914之後沒回到這個中枢裡來，潛在的一個小三買，如果說能夠再次往上走的話，那就看它是不是要走一個123。如果說背馳的話，那看再回来要做一個小 B 中枢，這是大 A 中枢，然後这裡做一個大 B 中樞，看它能不能夠繼續往上走，因為它還是一個擴張的中樞，對吧？或者說是，哎，我這個3起碼給個等比例呢，那等比例我們再測。那就去89498了，89498如果說能到這兒的話，那就是等比例。那就到了等比例之後，再看它是不是要回来做4和5，或者說我直接就出現不背馳幹到98511去，那就更牛了。就是這個123的3，看它怎麼走，或者說直接就它也可以很弱的到83927，說明這123要背馳了，那就也可以結束这整個這波上漲。就這一波有可能是要再往上走一走，對吧？這個 MACD 這裡做一個空中加油，這裡做一個空中加油之後張口往上走，所以說這是一個潛在的日線一個小三百。就是說如果說能夠，但是馬上要周末了，就比較尷尬呀。在周末的話，如果說把這個底分型再打掉的話，那就回到這個中枢裡來了，這就不好說了。說如果說那個，因為我是建議大家只做 ETF 的。如果說你去做合約的話，那就不好控制，因為帶槓桿嘛。如果說只做 ETF 的，可以少買一點，這裡可以少買一點，因為畢竟它這裡是一個123的3。如果說能夠到83927的話，也是有利潤的。看一下大概有多大空間，6%。我說到等比例的話是13%，就大概6%到10%幾以上的一個空間吧。如果說能夠走出來這個結構的話，但是最差的就是這個123也給你高點了，就結束了。那就整個就這一波就結束了，也就是說它就是週線的一筆反彈，這裡所有的這些可以是一個週線的一筆反彈，週線一筆反彈之後，看它是不是要再繼續下，但是現在就看它日線上這一段能不能夠結束。好的，那麼的話今天的直播就到這裡了，感謝大家參與，祝大家週末愉快，再見。